努力加油，升职加薪不是梦。幺三子也轮不到他，就是要升也是我们升。好的，马上下来拿。我帮你拿来了。哎，怎么又坏了？哼，何有何来，我可是修电脑高手。嘿、雕虫小技就喜欢拿出来显摆。就是就是啊，对不起爸，工作太多不能回去看你了。嘿、太谢谢你了。哎呦，老毛病又犯了！哎呀，谢谢你救了我的公司，力所能及而已。我不介意您升我的职，想升职，你怕是不知道，全公司除了你都是我亲戚，所以轮不到你。可我能力出众，凭什么不重用我？不服，你可以辞职啊。我觉得你不错，跟着我吧，就在隔壁。我们公司暂时只有你和我两个人哟。会加油的。我就说他升不了职吧，天真的小子。